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Nick， 今天又来到我们的第2集哦，这个 Vlog 嘛，哦，休闲生活篇的 Vlog。今天因为刚好这个我爸生日哦，所以提前先来来海边海边庆祝哈，海边庆祝，一起来海边玩这样子。好，那近期这个大家可能会看到我的影片，可能会发现哦，这个越来越黑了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哦。当我已经尽力把光线把它往上调亮一点，不然太黑了这样子。像最近天气都很好哦，所以就出来晒太阳嘛。然后刚才上网查了一下，发现很多好处，大家也可以去上网查一查哦。对身体的这个健康的好处还蛮多的哦。你会发现它晒太阳会就是促使我们的脑内的啦，或一些好的这些元素或什么的都会越来越多这样子啊。今天就要来这个淡水哦，北海岸这边来去海边走一走这样子。好吧 ，Hello。那当然，大家这个去海边，我觉得大家就把隔离防晒啊，把它做好哦，防止有些女生嘛，就不要晒黑了这样子。对。那当然也蛮推荐大家绿佳叶一个隔离霜的产品，真的蛮好用的。你有带吗？对，这真的是超级好用的。就像它整个系列里面，我就是用这一罐的。那女生当然它整个系列你都可以用，好，那男生我就用这一罐，那它隔离效果真的非常好。现在可以抗蓝光，还有 ACC。猫爪藤，那女生应该都知道 ACC 这个成分。因为有 ACC， 所以才可以抗蓝光。那听说它里面好像有一些，就在隔离的过程，它还可以做到修护，对不对？边保养边防晒，所以它就是晒完不会啊，对，它的隔离效果真的超级好的。我常常基本上就是擦一次。我那去那个哪里啊？那个澎湖那时候，就一整天下来，反正就擦那么一次。然后澎湖大家知道那个天气是很炽热的，就对了。所以一整天从早到晚下来，就那么一次的隔离霜，到晚上完全没有晒伤，完全。那也几乎，那男生不可以晒黑了，但是也几乎没有晒黑哦，几乎。所以它效果非常好，因为大部分隔离霜要擦很多次嘛，你可能要一直补1-2个小时，要一直补嘛。所以这一罐的这个 CP 值，我觉得是非常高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用这个隔离霜，蛮好的。所以去海边之前，要把这个防晒什么都把它做好哦。虽然晒太阳很舒服哦，但是还是要把隔离都把它做好这样。到了，太阳超大的啦！对啊。这是他们冲到前面去了。好，有没有什么要帮你拿的？我帮你拿。冲就好了。哇，天气很好，超级好。而今天来，我觉得比昨天好。昨天完全没有云，然后也没有风，太热了。对，今天又有风。我会锁车门吗？我还没锁车门。结果嘛放在家里，对啊，那个手持的那个，你看我又要手拿，难得拿出来修好了。那边有一只失控的柴犬，非常兴奋的柴犬。哎，动没聊啊？都不要那么兴奋。现在果然这个快解封了，整个大家海边超多人的，超级多。我们到那个白沙湾嘛，原本想说去浅水湾就好了，但是还是一路开来白沙湾了，想说这边可能环境什么都比较好一点，这样子。没想到人超多的，哇塞，天哪！前几天看那个新闻嘛，宜兰那边的海边整个塞爆了，没想到台北这边也是哦，哇，感觉大家这个很想玩呢。超多人，整个超多的。还好可以带狗进来，我想说这边会不会因为太久没来了白沙湾。想说会不会不能带狗进来，就2只狗已经带来了，这样子跑去尿尿了。上面沙好烫哦。他们去哪？
哪里？来，我要带他去海里面。嘟嘟他脚怕烫了，他踩那沙子他会很烫，所以他现在不敢上来。我要直接把他丢到那个，哎，不行，我把他丢到海里面去。好，好，来来了。怎么样？谁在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在吃土啊？哎呦，你哎呀，烧得烧一把酒哎！你中了啊！你中了！小强，你干什么？等等，你干嘛啦？你好吃吗？哎呦，那你喜欢哦，还是很舒服？对啊。走走走！上来上来！又来了！我个穷货不？你他整个脸都是！哎呦，你在干什么？这边舒服吗？还蛮凉的、啊。它刚好那个抽抽诶，哇，你改的好啊！你送的好。哎，你跟那推土机耶！哦，踢我！你看这，你看这。你挖一个洞给他弄，啊！挖一个洞给他来来。呀，这。嘟嘟强来！搞不到，搞不到，搞不到，嘴巴太小了，真的。搞不到。来啊，仔仔。来，1、2、3，呜呼！我丢出去的。来，给我，快点来，给我，来，1、2、3，来，球给我，来1、2、3，仔仔你放弃了是吧？来，嘟嘟过来给我，仔仔放弃了，哇，给我，来，嘟嘟，仔仔下来，耶，他不想去啊。他已经不想要弄湿了。是啊。好，带下来。你也下来好了。我不要，下来了。不要啦。你来啦。不要。那你脚下来，趴下去。快点。大家要不要下水？要不要？走啦！
走啦！快点！哦，好痛哦！踩我！啊，谁啊？我觉得他上，他又会再弄一次啊！我觉得我好像晒好黑哦。来了，哎，掉！别让他绕跑。哈哈。对啊，给你，等下我冲一冲。好，给你。哦，好了，今天这个带2只狗哦，真的是蛮累的哦，因为他们会一直想要跑上岸的这样子。虽然他们很喜欢游泳哦，但是喜欢海边，他们可能觉得这个不知道什么时候到尽头吧，所以拼命一直想要跑上岸这样子。哦，我就拖着它，哦，它仔仔很奇怪，仔仔一直要把这个头把它埋到沙里面，在那边舔沙吃沙这样子，可能他觉得这个大自然的沙蛮好吃的，蛮舒服的这样。啊，对，蛮好玩的。今天真的全场没怎么动，没有什么人带狗，啊，很奇怪，大部分都是游客来嘛，但是很好玩的，很好玩。刚刚上岸就是因为下水嘛，所以那个隔离霜就再补了一下那个隔离霜，哦，但还可以吧。其实也没什么晒伤，没什么干嘛的，这样子，所以那隔离霜真的是大家可以推荐大家这一款奥瑞兹系列的隔离霜，很好用，真的很好用。那当然之后上岸之后，大家就要去补充一下含清水哦，因为晒太阳嘛，这个玩水啊什么的身体会产生很多的自由基，所以如果上岸的话，最好是可以补充一下含清水这个把身体的一些自由基把它代谢掉，这样子。也降低身体的一些发炎反应，这样子那就可以快快乐乐的来户外活动了。可以了 ，OK。嗨，大家，结束啦一整天的这个海边白沙湾之旅。哦，真的是这还好天气很好啦。很热，对。很热哦，好吧，他躲在帐篷里躲了一整个下午。对。你看太阳那么大，我天哪！我操，你看，好，大家来海边啊，出来玩啊，运动啊，干嘛的？好，结束之后，因为你看嘛，运动啊，晒太阳都会产生很大量的这个自由基，所以建议大家都可以补充含清水。然后我们有带来吗？有啊。给我2杯。当然拿给我爸跟我阿姨他们，叫他们喝一下。好啦，大家这个多晒太阳，多运动，多健康了，拜拜！下次 vlog 见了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